开始。好，全是干货啊。我们今天给大家讲这个内容的话，原来在公众号里文章里发表过。其实真的是一个干货的内容，但是很多人啊，可能就是现在都很忙，现在读微信文章的这种时间几乎都没有了啊。此外的话，就是通过言语这种表达和文字上的话，它还是有分别的啊。这个干货的内容的话，介绍出去之后，我也不知道，就是看过文章的人有实践没有？这就是说你在睡觉前啊，给自己的这个一个自我暗示的问题。这个方法的话，还是来源于我很早的时候，这个人就是一个我认识一个，就是这种老武术家，他给提的一个方法，就说过去的话，你知道这个练武的人仇家也比较多，那万一要是这个仇家要是到你家里来，你睡死了怎么办？你总有睡死的时候，甚至你还喝点酒啊等等的，特别乏什么的话。进到家门，把你家门一敲开，是吧？一刀下去，命都没了，怎么办呢？就是他们这个作为什么？作为一种防身的这种手段的话，就是在睡觉前给自己就要有一个预设，因为你再怎么样，你动门干啥，它都有会响声嘛。就比如说他认为窗户没问题，或者门没问题，可能会从窗户，过去窗户大家知道拿那个香格弄的，对吧？然后的话就是拿纸糊的，对吧？那有可能就是给他说，如果说窗户响。就让我醒来，说9遍，说9遍以后，这个窗户倒是一响，你就一定会能醒来。那么我有个朋友，这个练太极的，他就实验过他也就是听过这个东西，他就实验过，就是说晚上他就说，如果说是这个刮风啊，刮什么的话，就是只要把那是窗户不关嘛，啊，他楼上倒是没有防盗问题。他就试过，他说如果风要刮起风了，那起风时候窗户就要响一下，那就让我醒过来。他试过多少回的话，就是只要窗户一响，他就马上就能醒来。啊，那就这个方法的话啊，对于我们来说的话啊，真的就是用处啊挺大的，就看你就是说这个愿意不愿意去尝试这个。啊，好多人我就觉得方法教了以后没人尝试。上回给大家教那个写那个啥字无是吧？你看刚才我们课间的时候，很多同学分享了，那效果真的好得很。你看就很简单，就写个无字，对吧？然后笔这么画，对吧？一画一个圈啊，然后的话马上病就可以减，多痛的马上就起码是减疼痛，有的就直接就不疼了。但是讲完以后，很多人哈哈一笑或者一听着，他不愿意去实践，这没有用。我们给大家讲这方法的话，既然成为干货，都特别简单，但你一用就觉得力量都比较大。那我们今天在这个房间，在这里头，我们是不是就不存在就是说这个防盗问题了，对吧？但你也可以，那有的房子如果说是你没有防盗网，没干啥的话，万一小偷进来是吧？你也可以，你就让我只要听到响声是吧？啊，我就醒来。你连说9遍，到时候听到响声你就醒过来了，真是这样啊！但是呢，这也有坏处是吧？那有时候现在这个房子都不隔音啊，或干啥，有什么声音啵啵老醒过来，这也不好。你看上回那个什么，就是说这个，比如说什么地方啊，就着火以后，那你也可以说让我闻到烟味儿，让我立刻醒来。那很多大火弄完以后，是不是把人就熏死了？就是你没有给自己就说这么一个东西。那为什么是这样子？你看，原来我也是在文章里也给大家介绍过，说人是啥？人是有什么？人的肺是什么？我们说3魂几魄，七魄里头有个叫什么？是不是叫尸狗？尸狗这个啊，人的7魄有7个，其中尸狗是专门干啥用？就是负责人的警戒作用。魄呢，是不是有3魂7魄？魂魄又通到心神上面去。你睡得再那什么，那个魄就是那个尸狗就专门是来负责叫醒你的。你看你人睡着以后的话，你肝心脾肺肾是不是还在运动着？人不会就死掉了，对吧？那他那些自主的那些什么胃呀、心脏呀、血液呀，整个循环全部在运行着。那控制这个的，按中医的角度来说，就是尸狗在控制着。那么它起到一个作用，就是提醒你，你比如睡觉的时候滚来滚去，为什么滚不到床下去？实际上是尸狗在告诉你的，
提前就告诉不能再滚，你已经知道了就是不能在那儿滚了，其实意识很强烈了嘛。你看小孩他就没有这个概念，他滚来滚去的。大人的话，你在床上怎么滚，你晚上睡觉，第二天早上起来，你会发现你睡到床底下去了，很少，但也有些啊，就是说睡觉这种就是那种翻来覆去的，今天头在这儿，第二天早上醒来以后啊，头已经不是跑窗外去，还不知道咋回事，那就动静比较大的。还有就是那种夜游的人，然后弄完以后自己穿衣服出去转了2小时，回来接着门一打开，接着睡觉，早上起来以后想不起来自己，那都是有这个问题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失狗这个。我们把失狗这个功能啊，把它这个发挥出来，就是能让给我们生活带来很多的这便利，也可以什么，也可以就是就是让我们妨害一些东西。比如说打呼噜这件事情啊，实际上就是你害怕你睡着了后打呼噜影响到你旁边的这个人是吧？其实你就可以自己给自己试一下，你就说是我睡着了，千万不要打呼噜啊！我睡着了，千万不要打呼噜，甚至还加油，睡着了千万不要打呼噜，影响到谁？我睡着了，千万不要打呼噜，影响到谁？你就连说9遍，只要这9遍说完，但是你说的是要认真的说啊，你随口再说不行，你就很认真的想着它，就你意识到你真心想这么做啊，你这说着玩的不管用，你就真的就是特别重视这个事情。我睡着了，绝对不要打呼噜，睡着绝对不要打呼噜，你就睡吧。那到时候你刚一下打呼噜，其实你的失狗就告诉你停。你按照打呼噜的人，有时候你把碰一下，他是不是就不打了？他是可以自主调节，你碰他也没醒吧？他是内在调节，道理就是这个道理。还有就是早上睡觉，你看我们都有这样的经历，就是说我们有时候有什么事儿的时候，对吧？比如说平常早上都7点钟起床，有天要赶飞机是吧？你就是不定表，对吧？你把表定了，定成5点钟，你看你到4点50，嘣儿就人就醒过来了。这就是同样的功能，只是我们告诉把这个功能做成一个小窍门，一个小法门，你就好好这样去运用一下，今不误事儿。像明天我要干啥干啥，明天我要干啥干啥，一定让我几点钟醒来，一定让我几点钟醒来。你到那时候就一下就醒来，而这种醒来不难受，因为你已经习惯，比如每天早上8点钟醒来了，这6点钟突然一醒来以后，表一按，哎呀，再多睡5分钟，啪，一按再多睡5分钟，再一看表9点了，这都有可能，你知道吧？而你用这个的话，到那时候你自然就醒来了，醒来你就起来，你人不难受，它是慢慢把你叫醒的一个东西。就是说，你可以把它用来提醒你干一些事情，而且还可以怎么样呢？还可以把它应用的，就是说，就是妨害上面，对吧？我听到什么东西，对吧？我会闻到什么煤气的味道，让我一定醒来。我闻到烟的味道，闻到什么味道的话，就有这种危险性的话，你都把它就说上9遍。你看，就是9遍就够，你不用说很多遍，很认真的说9遍。到时候的话，你就能在那时候，这个法门的话，如果要想利用的话，可以衍生的。比如说，我们有时候的话，就是很容易得意忘形，知道吧？就是一开心了，走马路上手舞足蹈了，然后到时候你看钱包呢，手机呢，对不对？那你放在这块，你要体你不好弄事。再高兴的时候，如果我感觉我包就是有异动，一定让我警觉，你就说9遍。然后你在干啥的时候，突然包一动，谁？说对不起啊，手冷，插你兜里，暖和一下。就是说，你知道，就是它可以通过方法来唤醒你的警觉力。你白天的肺也在工作，只是说晚上主要是肺，白天你不能说肺它不工作了，它的失狗也起作用，它就负责你的人体的警戒工作，就高度的警惕。这样，你看催眠是怎么？催眠就是这样，催眠是怎么把你叫醒？催眠就告诉你，先在催眠之前告诉你啊，等会儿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，你就醒过来，记住没有？给你放。你们记得不记得那个叫《盗梦空间》？记得不记得？《盗梦空间》是怎么把大家从那个梦里叫出来的？是不是放那首音乐？看过《盗梦空间》吧？就那个音乐一起来的时候，咵就从这层梦里就过来了。催眠是这样，催眠倒是告诉你啊，我说3、2、1的时候你就醒来啊，记住没有？记住了，然后他开始催眠，到时候3、2、1一喊，嘣儿一下就醒过来了。它道理原理是这样，就等于说，在你的说白点，它其实是在你的意识里安了一蝎子，安了一个东西，安了一个卫兵在那儿，他就在这守着，他就等着这个机会出现，这个他就一直在守着，等着或听着。一旦这个东西出现的时候，他马上的话就开始就把你主人过来报告。
快醒来过来，你就醒过来了。我们把这个东西可以用到好多方面，知道吧？就是防备，而这样醒过来的时候，人不会难受。你看你正打坐干啥的，梆一声响，把自己吓的是吧？或者睡眠的时候，猛的一个什么东西把你吓得就很厉害。你用这个自我的警觉，窗户一响，醒过来了。但那时候人不会特别难受，你可以细细的看过去，懂了吧？就是我们用这个方法啊，就是用9变法，可以给我们什么呢？可以能给我们带来很多很多的这个生活上的便利。希望你们多试一试，然后保证效果给我反馈一下，好吧？全程干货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